我都可以看见你了。那你拿这个干嘛？我给你个菜吃。不用不用，我吃过饭了。给你拿过来。哎，你别那么客气吧。这是这个酒泉特的这个头油片。自行车拖挂小黄车，从头去新疆。朋友们好，我是阿成。昨天晚上就是在这个桥底这里过夜的。我现在离酒泉市区那边只有个10公里左右。本来昨天直接就能抵达那边去了，但是我昨天很早的在这个地方露营了，因为前天的视频还没剪出来，昨天在这里就顺便剪下视频，直接就露营了。今天直接就到达那边去了。这个桥底这里风好大呀。西北这边天气有点不稳定啊，好像过几天又冷起来了，这几天没那么冷了，到时候可能又要减肥了。好，话不多说，东西已经收拾好了，直接出发。哎呀，这些小石子阻力特别大，下来容易，上去难。昨天直接从上面滑下来了。今天天气不错。我的路线是往那边那条嘉峪关方向的，但是我想进这个酒泉市里面逛逛，顺便买点补给，等下再从这边出去。人家这边搞了好多这个大棚种菜，不过这个天气应该不需要大棚了吧，暖和起来了。主要是因为现在时间比较充足，所以我才进去的。要是晚上时间不充足的话，我就不进去了。在市区里面很难找露营地的。这些草一般都是做来喂那些牛马的料草。这边很多这种手抓餐厅的，毕竟是当地的美食嘛。我都可以看见你了。那你拿这个干嘛？我给你个菜吃。不用不用，我吃过饭了。给你拿过来。哎，你别那么客气吧。这是这个酒泉特的这个头油片。你是当地人是吧？我当地人。你是回族吗？不是回族，我汉族。这什么东西啊？这是头油片羊肉的，这是。哎呀，我都吃过饭了，出来我刚出来的。没事。这里遇到位网友，他给我拿了这个东西，谢谢啊，谢谢啊。好久了，看你。啊，你在这里是吧？在清水镇吗？对。我是一路往前，我说想进这个酒泉里面逛一下，我说想买点补给什么的。可以。然后看到你搞那么多，谢谢啊。我从那时候你走探雪的时候，探雪之前我就去看你。哦，那是小狗之前能看到是吧？对。好，谢谢啊。哎呀，遇到位酒泉的网友，他直接跑过来给我拿这个东西，你看，他是这边的特色炒肉片。我还说进酒泉里面买点这个补给的，还有这个炸的。太热情了，那位网友，他直接跑过来说是我粉丝啊，我还以为是干嘛的呢，我正在录着视频啊，直接就塞过来给我了。我说我刚吃过饭了，不用了，他还是塞给我啊，谢谢他，当地的热心网友。我还说进来买补给什么的，现在都给我拿一堆吃的，感觉都不用再去买什么了。我感觉那位兄弟在前面应该是看到我了，不然怎么可能做的这么快啊？直接跑过来就拿来给我了，那个菜还是热的。我知道酒泉这边有个特色，叫糊锅啊，糊锅或者是糊哥，好像那东西是早餐吃的，现在应该是没有了。这边的特色来的，还真有糊锅哎，不过这是关门了，现在中午应该不开，下午大碗7块，小碗6块。这里有个广场，还挺热闹的，很多老爷子在这里下棋什么的。那边还有个塔。这边都喜欢玩乐器啊，人手一把乐器。这里又看到一家，不过又是关门了，应该是吃早餐吃的。有没有吃过的朋友啊？这什么味道可以说一说？糊锅，不过听这名字能够想象得出来个1、2，应该要么就是糊稠稠的，要么就是有点糊味的。这边的老人呢比较清闲啊，感觉。
火箭发射就是在这个酒泉寺这边了，因为这边戈壁滩比较多啊，没什么人居住，比较安全，我觉得应该是这样啊。我现在走的这条路就是叫做飞天路啊，在酒泉寺里面逛了一大圈啊，本来想吃一份那个糊锅的，但是没有做，这个时间买了点水就出来了，现在继续往前。前面走了20公里左右啊，在市里面都准的。现在出到外面来了，显示有10几公里的这个上坡，现在一直在推着坡。哎呀，又要推坡了，今天一路往上啊，往西北那边越往西走啊，反正就是陡坡越多，海拔越高。找个路口停下来休息一下，爬坡爬累了，洗个手。黄桥那位兄弟给我拿了这个，应该也是这边的特色，因为附近的这几个市都挺喜欢砸这东西卖的，像金昌啊、张掖啊那边，那个是麻花，这个是不是个金钱？我才刚吃过午饭出来就遇到他了。味道差不多，也是微甜那种。今天晚上不打算走了，一路爬坡，爬了好几公里，再往前就是那个嘉峪关市了。在嘉峪关跟这个酒泉寺离得很近了。到了那边很难走露营地了，边上这里我发现条小路，进去看看适不适合露营啊。这条小路静悄悄的，马上天黑了，太阳落山了。这陡坡特别的长，而且还是个直路来的，非常的直，它没有弯啊，但是是一直往上。这边上是些果树啊，这里还有个小路。感觉可以啊，这把小房车推到这里面来，都可以露营啊，挺偏僻的。我找了另外一条小路，这里有树挡着，感觉还隐蔽点。哇，那是什么？一只干猫。行了。今晚就在那里露营了。搞饭吃了，朋友们。今天托那位网友的福啊，今天不用自己炒菜吃了，就热一热这个菜就好了。好突然啊，他直接就出来了，然后就直接提过来给我了，盛情难却啊，谢谢他。这边取暖炉点起来了。用这个暖炉煮过米饭，这个淘米水今天晚上用不上了。米饭好了。哦，让你们看看炒肉片，我之前也吃过，
但是每个地方的做法可能会有点相差。哇，分量很大呀！先搞点水进来。冻的有一点点结了，外面有点冷。把我这个盘子装满了，用这炭火煮出来的米饭很松软。好，这边也开了，开吃了，泡泡滚，很香。吃的很有口感，这其实也相当于是特产来的，因为这边主要就是养这些牛羊什么的。吃饱饭了，坐在这里休息一会儿，烧点水来喝。你别看这个嘉峪关离这个酒泉市特别近啊，但是这个嘉峪关是一个独立的一个地级市来的。但是在历史上以前这个嘉峪关好像也是属于这个酒泉啊，只是现在分开来了。但有意思的是，过了嘉峪关后面的那个玉门市还有那个敦煌啊，它都属于这个酒泉啊。也就是说，这个嘉峪关是在这个酒泉市的包围圈里面的，但是它是一个独立。昨天的快递也是啊，拿不到，跟那老板也说了很多次了，后面的大叔也给电话了，也打给那个老板说了很多次，到最后就是不行。我说把东西拿出来，包装留在那里或者拍照片也都不行，反正也不知道他什么原因啊，说了一堆我都听不懂，什么这个那个的。只能让他寄到下一站去吧，到时候也不知道要不要付点快递费，特别麻烦。明天还要继续爬坡，后面还有一段坡，爬上去了之后就到那个嘉峪关了，到时候在那里补充点补给啊，然后就继续出发了。